气高，传言也不断。最近这两位人物的相关消息不断被人爆出。先来看到的是台北市长柯文哲了，大巨蛋难题迟迟没有解决。没有想到台北市议员简淑培指控说有北市府的官员介入来瞧事情，甚至公布了一段录音档，让市长柯文哲昨天在议会上头就暴怒了，怒呛北市府被人给窃听。而对于这样的风波，前都发局长林周明在脸书上发文说，录音档的内容勾起了他心中无限的痛苦，还说不会对威权来屈服。而现在事隔一天，柯P看起来依旧是满腔怒火，他痛批录音档的内容根本是捕风捉影，刻意抹黑，甚至气到大骂民进党新潮流不倒，台湾不会好。我为什么很讨厌新潮流，就是这样，妈妈都搞这种，搞这种安尼含沙射影抹黑，这新潮流不倒，台湾不会好啦，我跟你说。骂民进党新潮流，台北市长柯文哲怒气冲冲，全是因为30号在议会上的这一幕。我要求乔丹，不是，我先要求你回答，你这个谁给你的？民众寄给我。什么民众寄给你的？就是民众。我台北市政府这样被窃听的吗？我台北市政府是今天很明白的被窃听。不满市议员简淑培公布7段录音档，指控北市府官员介入桥大巨蛋，前市府顾问李文宗也有参与开会。事隔一天，柯P依旧怒火难消。我听来听去啊，第一点哦，那听起来就不是什么会议嘛，那个你听在里面七嘴八舌的，你知道？我在上厕所跟隔壁的一边在讲话，要写会议记录啊。我跟你讲啊。我从我当市长4年半了，我看都是随时在被鉴定的。窃听疑云是谁主使？柯文哲似乎心里有数。我也不想再去猜测什么，我们也没有干坏事，你知道？你要录就录，要搞密室会议哦，不会是几个人在那七嘴八舌的。与会的人在那边录这个音。我跟你讲哦，我也在被供起来，这个。柯P欲言又止，但前都发局长林周明发脸书，听到录音档内容，勾起他心中无限痛苦，再提李文宗恶意干涉大巨蛋都审，践踏中华民国文官体制。啊，算了，我讲这样哦，我们没有办法治疗每个人的伤痛，真的。这种工作都是烫手山芋，没有大要找谁来当委，大家都逃光光了。那你现在会不会蓝绿两党都不怕，最怕录音档？怕什么？我又没有污钱，那我怕什么东西？不怕录音档，柯文哲坦荡荡，只是议会上反应这么大，大巨蛋案难题一天不解，似乎就有更多争议内幕等着爆发。记者周景、萧雨智台北采访报道。